大哥，这个新疆切糕怎么卖的呀8块钱1两，80块1斤。哦，他这个可以，我要30块钱的，给我切30块钱的吗？按斤的，你要有多少花多少的。哦，不能这样直接买是吧？切下来轻多少算多少。哦，那你帮我切一点点可以不？切一点点。往哪里切哪里。往哪里切哪里。往这边吧，这样会差不多半斤不？这样切吧，你一个这样切人吃吧。，这样吃，对我一个人吃。它这一整块大概要多少钱1块2万多。？2万多块钱。它这个有点融化了哦，不影响口感吧？这个融化了也不影响口感吧？放冰箱了。哦，它这个里面有什么呀？这黑豆、葡萄干、巴旦诺、红烧、花生梅。干货1斤了80块钱。 ，12块钱给你80块钱。 80块这些大家觉得划算吗？